好，同学，那个我们再来复习一下，就是Premiere 的音讯效果里面一些比较基础的一个设定哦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音效或音乐或声音的素材放进来的时候呢，不管是 WAV 档或 MP3 档都可以。好，然后把它放进来之后呢，你自然就可以看到它是一定是放在这个 audio， 就是 A 开头的这个音轨这里，它不会放到 V 开头的，因为 V 开头的是代表是影片类的哈，所以这是一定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如果你把它打开来看的话，你可以很明显看到这个就是我放进来的这个声音素材，它的这个音波，然后你可以看到 L 跟 R 就代表那个不同的声道哈，它是一个双声道的那个。左声道、右声道啊，这样子的 ，OK。然后呢，那我们如果想要做一些最基本的，有时候你们只是想要音乐的淡出淡入或声音的淡出淡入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来看在 Audio Transition 里面，在 Audio Transition，在这个 Audio Transition 里面有这个 Crossfade， 然后 Crossfade 里面它只有3个选项，那最常用的当然就是中间的 Constant Power 哈，你把它按住放进来的时候呢，你把它按住放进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。OK， 它一样，它跟这个影片的特效一样，它只能被放在头或尾，或者说如果中间这边呢，我有去裁切它，好，它可以放在2段声音的中间。OK， 那我们播播看。试音123，123。好，所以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前面是比较小声，有一点淡入，然后后面也是有一点淡出的感觉，所以这是最容易拿来做的。而且如果说我们今天点了这个 effect 来看的话，它一样跟这个video effect video transition 一样，它是可以在时间上面去做调整的。然后这边你也可以看到它的音波，或者这边可以延长它的长度等等之类的。好，那除了这个我们常用的之外呢，constant gain 也是我们常用的。OK， 那 constant gain 跟这个 constant power 有什么不一样呢？那它们两个其实非常类似哦，但是constant power 就是这个 constant power， 它是一个线性加速的变化，也就是说它会慢慢的增加速度或慢慢的减少速度。那 constant gain 呢，你可以看音波上面，你就会知道它是一个固定速度的一个变化。不过我必须要说啦，就是听起来的差异性没有那么大。试音123，123。我是觉得有时候听起来它的这个 constant gain 跟 constant power 的声音没有那么差到那么多。那expositional fade 呢，就比较适合放在譬如说2段不同的声音之间，或2段不同的音效之间，它去做一个熔接这个熔接的感觉，有点像是我们之前看的在 video transition 里面有这种 dissolve， 就是这种溶解溶接的一个感觉。好，所以这是我们最常见的这个几种那个 audio transition 里面也就只有这3种而已。好，那如果说我们今天不想要，就是我不想要这个，我不想要用这个 effect， 我不想要用 transition， 我想要自己去把它拉的有点淡出淡入的感觉，那怎么去做呢？比较方便的方式呢，就是最简单的方式，当然就是我们直接打开音轨来做。OK，音轨这边啊，如果你的滑鼠移到中间这条线，你会看到说我的滑鼠出现一个上下箭头。好，如果你按住这个上下箭头往上呢，你的整个 volume 就是你的声音就会往上。就是声音就会变大声，有没有看到？当我往上下滑的时候，底下会有一个数字在跳动，然后旁边是 dB， 好 ，D 是小写 ，B 是大写，这就代表声音的大小。所以如果说我往下降的话，就虽然我的音轨还是保持不变，但是我的声音，我的 value 就开始往下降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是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来做最简单的，譬如说我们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呢。好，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们先下一个这个关键引格，好，然后到某一个我这边随便下一个地方哈，到另外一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再加一个关键引格，好，然后这个关键引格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前面的这个关键引格呢，把它往下拉。好，按住之后往下拉，所以你就会发现呢，这个声音到时候就会从小慢慢变到大。
123，各位同学好，现在好，有没有发现他的声音是这样子？好，从小声慢慢变大声。所以呢，你如果想要，这就可以算是你的一个淡入的效果。那你想要淡出的话，也做同样的方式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也许有些人会觉得，哎，直线的话会不会听起来这个就是太过坚硬不柔和的感觉？那其实在这边的话，如果你点这个关键影格按右键，它会出现所谓的 ease in 或 ease out。那我们这边是淡入，所以我要选 ease in， 就是简单的就是滑顺的进来。所以当我选择 ease in 之后，你会发现它从原本的直直的斜线变得曲线。好，那声音的话，那当然也就会变得听起来比较柔和的变化，从小变到大声。好，从小变到大声，这比较柔和一点的感觉。好，所以呢，当然你如果想要制造一些什么忽大忽小之类的，当然欢迎你，就是自己在你想要的地方再加上关键影格，你可以往下，好，或者是自己再做一些曲线，好，这边往下，然后我随便啦，好，然后这边再按，然后这边往上等等之类，所以你也可以直接利用这种线的概念，好，去调整你的声音，让它有一种忽大忽小、忽上忽下的一个感觉。OK， 好，那这是最基本，它本来每个音轨都会附的，这边是所谓的 volume。OK， 好，所谓的 volume， 那你可以呢，也可以不要管这上面的这些关键音格哈，我可以这些关键影格一样，你不喜欢的话，选了以后按delete。好，选了以后按delete，选了以后按delete。OK， 好，或者是按 shift 把它们都选取起来之后按delete。OK， 那就会就是会恢复成原状。那这样这边的这个 level， 你也可以这个下这个关键影格哦。然后譬如说，如果我想要整体的提升我的这个声音的大小，可以直接在这边，然后直接拉上去。好，最大好像就拉到6。我们按 play 看看。123，123，好，它声音就比较大。那如果我把它就是降低，你再听一下。各位同学好，你就会听到声音是往下的。那如果按了码表，然后就一样可以在这边下关键影格，我也可以把我的声音做这个关键影格的这些调整。然后再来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。我看一下所以如果想要增加新的音轨啊，你其实在空白的地方按，然后这边有 add tracks。OK， 好 ，add tracks 这边它就会有好几个选择，它会问你，你要第一个当然你要放在哪里啦，然后还有最重要的是 track type。好，你要是双声道的，还是5.1声道的，还是 mono 就是所谓的单声道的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些都可以去选，那只是每一个你选下去之后，比如单声道就只能放单声道，像我的这个 stereo 的就没有办法放进去，因为我是双声道。好，所以要确定知道你放进来的音轨会是什么，或是你放进来的这个素材是什么样子的的轨道。好，然后才能决定。好，然后决定好之后就按 OK 就可以了。所以这就是你可以把它放进来。然后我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要讲的如果你觉得声音不够大，譬如说有些同学有时候你在录的时候啊，你声音不够大，那你就算在这边我已经 level 上面调到最大了。123，123，好，可是也许我还觉得不够，那这边也很简单。它一样是一个 effect， 所以我可以 Ctrl C Ctrl V， 我可以加2次 value， 然后2次 value 我都把它调到最大声。各位同学好，好，所以它的声音是可以，就是大声度是可以累积上去的。只是你要注意，我刚才按 play 的时候啊，有没有发现它上面有时候有一些，我去 play 的时候，好，它这边已经出现红色，那就代表说已经有爆音的情况产生了。那爆音的情况在观众的耳朵里面听起来，当然就会就是太大声，然后很不舒服。好，所以我通常会建议同学，大声是 OK， 但是不要过于大声到观众觉得很不舒服的地步。那这边可能你就要在声音的大小上面，如果有爆音的情况，就要在声音的大小上面做一些调整了。